扣扣，就剩一块肉干了，给奶茶吃吧，他学习比你好。走，奶茶，我们去姥姥家玩。妈妈，我也想去。你去什么去？你个学渣！姥姥家那么多亲戚，万一问问你考多少分，难道我说你考不及格呀？丢死人了！奶茶，我们走。妈妈，其实扣扣每天晚上都在学习，这次考试她考了全年级第一，拿到了奖学金，还给你买了礼物呢。这个衣服很贵的。以后我一定努力学习，成为你的骄傲。扣扣，对不起。奶茶，我带扣扣去买新衣服，你在家打扫卫生。妈妈，我也想买新衣服。买新衣服需要花钱的，扣扣的旧衣服你刚好穿。可是我也想拥有属于自己的新衣服呀。扣扣奶茶，吃饭啦。妈妈偏心，我的怎么这么少？扣扣学习好啊，当然要多吃一点，你一个学渣吃点渣渣就不错了。是我们家扣扣最争气，每次都能考第一名。来，妈妈教你绩效脸。妈妈，我也想绩效脸。哪儿都有你，你学习这么差。